来看美国上大间电动车的制造商特斯拉，在销售量减少的情形之下，即嘛因想要拍入去全球人口上济国家，也就是印度的市场。15时阵，特斯拉伫咧明北开头一间电视中心。特斯拉要开始伫咧全世界人口上济国家印度卖电动车，不过介绍无俗。 We're not here only to set up an experience center. We also need to take care of the charging infrastructure we will build, and we set up the after-sale services locations in Mumbai and Delhi, delivery hubs, and the workplace logistics. Starting from 39 lakhs of a rear-wheel drive, and the long-range rear-wheel drive 67 lakhs. 特斯拉15伫咧孟买设第一间电视中心，印度是排伫中国加美国后壁第3大汽车销售市场。之前特斯拉一定想要拓展印度的市场，马斯克就把计划伫印度设厂。आज हम सभी के लिए ये बहुत ही हर्ष की बात है कि कई वर्षों से जिसका इंतजार हम कर रहे थे। 特斯拉即马拄到愈来愈激烈的竞争，也有执行长马斯克的政治纠纷发生的问题，即马正拄到全世界销售量大幅度下滑的情形，将会提升销售量。即马伫咧印度开发新的市场，虽然会拄到高关税，不过对销售应该也是有帮助。财务长塔内加伫今年4月时阵捌讲，印度是正热的市场，也是正大的市场，因为印度的中产阶级正多。 杨国也讲，关税造成淡薄紧张，正努力伫咧解决。根据彭博社等媒体报道，印度对外国进口的规台车平均的进口税率是106%，特斯拉有要甲一半的销售是来自美国，20%伫咧中国，其他的国家占30%。公司新闻黄文玲报道。